阳了后的第4天，我感觉咳嗽才是最痛苦的。之前有刷到这款水果茶，喝了有2天，感觉还不错，分享给你们。准备一个橙子、梨、红枣、冰糖和盐。清洗干净的梨跟橙子全部取下来，然后把橙子皮切小块，梨心也不能丢，也把它切小块，全部放在一起备用。然后我们再把橙子跟梨的果肉全部切小块。准备一些红枣，喜欢的可以多放一点，先对半剪开，然后把核去掉。再把红枣剪成小块就可以了。锅中倒入清水，把橙子跟梨的皮倒进来，冰糖跟盐的话适量就可以，也一起倒进来，让它先熬个20分钟。熬好了，我们先把这些渣给它捞起来扔掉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把果肉给它倒进去，然后再倒入红枣，盖上盖子，继续熬个20分钟左右。目前我喝了有2天，感觉还可以，喝了感觉喉咙很通畅，咳的也没那么严重。有需要的可以试做一下哦。